荷兰知名建筑师汤马斯劳曾说过，废弃物是没有身份的材料，除了掩埋和焚化，对于废弃的建筑材料，我们还能做什么呢？欧盟于2015年提出循环经济方案，现行的经济模式中，建筑材料被拆解的那一刻，就已失去它原有的价值。在阿姆斯特丹，他们选择将建材精细拆解、分选，取出有价值的部分再利用。这样的做法创造出全新的商业模式，重新定义了生产者与消费者之间的关系，也成功地令荷兰的建筑产业逆势成长，且在经济层面也是一大获利。因在这资源稀缺、环境变迁极大的年代，循环经济不但能提高资源的使用率，也能顺势带动市场的创新和竞争力。同时在台湾，行政院在民国107年12月20日通过了循环经济推动方案，这展示了台湾对循环经济迈进的决心。在全亚洲循环经济意识尚未抬头时，将循环经济和永续创新的理念融入各项产业中，不只是为了解决我国资源短缺、高度耗能的问题，也是为了给予下一代一个更美好的生活环境。生活在台湾的您，是否知道循环经济已渐渐地融入我们的生活中了呢？在2018年台中花博盛事中，我们一同见证了历史。全台第一栋循环建筑荷兰馆在花博展区中领先登场，使用的建材皆为可再生资源，完整体现循环经济最初的理念，也为台中花博注入了时代新观念。结束了在花博的任务，荷兰馆将前行至月美糖厂，将建筑材料解构重组，与厂区内旧建物结合并加以运用，延续其建筑使命，更为这些原本只能废弃的材料赋予新生命，为永续发展带来更多的可能性。本案台糖循环小站除了是全台首创，更是全亚洲首例再循环建筑。台糖与建安携手，透过资源及设施共享，打造出糖厂文化新形态。放眼未来，地球的有限资源从我们这一代开始守护，将循环建筑导入设施工程，使建材云端化，掌握即时数据。荷兰馆建材再利用率85%，循环小站循环度64%。由3家台中在地的专业团队打造，吴嘉许建筑事务所的再循环设计，创新设计台糖循环小站建筑后，由建安营造勇于承先启后下努力不懈，将循环建筑带入国人视野。扬德资讯有限公司提供专业的 3D BIM 技术协助，准确地串联关键数据，将成果 3D 视觉化、云端化。立足台湾，放眼未来，期许地球因为我们的努力而更加美好。